我今天发现我的脸皮竟然可以拉成这样，我家狗也行，你看。哎，不可以，哎，别。难道说咱俩是天生一对儿？不行，我有点晕，等一下。看看水母干嘛呢？你搁这想事儿呢，水母啊？撸撸小猫，这小猫真得劲儿，就喜欢摸小猫。哎呀，这小猫，哎呀，真精神。看看这俩又干啥了？过来跟我玩会儿吧。哎呀，你看又整这死出。哎呀，每次一叫你来就是这出。你这脸皮也松啊。还有你呢，犯罪，过来来来来。这小玩意儿越看越哇塞呀，这咋左脑往上偏一点，右脑往下低一点，啥意思啊？我给你整整，给你整平了。低头吧，给大家看看你了。你看又呲牙，就跟那个狗学呀，呲牙。来，不吃，不吃。对，给大家笑一个，笑得多开心。你又咋的了？你又滋儿哇的。你啥意思啊？不服你就说啊！又说话又说话，骂人了是不是？是不是以为我听不懂？说。